在大厂那个附近。啊、天霸的机会来了一点点啊 ！Summer 这里真的是惨啊！我这也太惨了吧！这等于就是像是我们平小鬼落地差点倒了啊、哎，还是倒了。小北这个落地位置也很危险，后面有人。小北这位置非常危险，直接是叉叉路打一个背身，目前两边都是倒了两个。先补。但是这边阿伟是暂时补不掉的。是的，永远跟小五之间血量互换，小五最后用一颗雷去补了最后的一点点伤害。是的，目前是一打一。哎，苏九看到人了，苏九血量稍微有点低，小鹿的血量更占优势，而且他上楼可以扶一手永远，赶紧苏九也是救人，知道彼此都在救人，各扶一个。是的，龙同学在中间当裁判。哎，松手了。到打闪要准备进，偏了一下。松手了，松手了，是的，偏了一手。啊，从另外一边配合了一下，直接把一楼人给搅了。好亏啊。其实现在速九也是被硬补，一打一，人员还是变成一打一了。还没打门的，哎呀，看来大鼻屎，这时候大鼻屎比十二 K 要强那么一点点。是的，哎，他在补人，你在看什么？李构都在补人，结果还没补掉，龙东全摁住了，哎呀。好、哦，这里扫车。小杨扫下了一个，赶紧先补了，防止人头被 K。撒撒，这差一枪，差一枪，哎呀，近点要便宜别人了。哎呦，飞得好远。是的，这是便宜小 A 了。小 A 过来，赶紧先拿一分。是。但对于天柱来讲，因为已经拿到了一个分数，所以说也没有太生气啊。是的。好、哦，这里马云龙的血量非常的危险，直接被林叔扫下来，这波怕是救不了了，无力回天。然后队友赶紧撤了，这个位置不是很安全。两队的中间，但是这两个队伍都在动，所以暂时没有人管他。就马云龙被补掉的信息，只剩俩兄弟，所以说目前也没有什么太强的这个推圈的能力，所以这个时候我觉得他们可以考虑。可以考虑找个地方混一混。嗯，啊，明明这里是放倒了许生，能得分吗？许生旁边有仓促啊，对方的枪也挺准，看这一波直接把泡泡打下来。这泡泡就像个诱饵一样的，但是这波的队友跟不上枪啊。确实是个诱饵啊。木子里在上面是持了一把帅，这里女 happy 很想去看这波架。哦，又倒一个王骚骚，被龙斯哥的连狙给点掉。那现在位置上来说，只有高点的木子林，木子，你看距离了，捏了好久这个雷。是的，扔 ，biu， 刚扶起来。看他捏了这么久，感觉就还有龙斯哥还有雷，木子林现在这个栓狙真做不了什么，但这个雷又就有点远了。林强回头扔了一个雷，回敬一颗。是的，炸倒一个。如果刚才旺仔手里有一个弹雷，过来还是炸一点点血量。他刚好这里有一个小凹坑，然后能够去阻挡一点这个雷的一个伤害。女 IP 也在倒地的状态，好，侧面被发现了，背后又来人了。HQ 是的，来的早不如来的巧。刚才就在等机会进圈呢。但其实他们旁边还有一队。是的。哦，这个圈，哇，这个圈怎么说 ？DS 直接回防区了。一颗雷结束了。就是终究是在这一块区域里面，你稍微往左往右一点扔雷都还是比较好扔的。是的，因为 Pyro 他的站位还是很散，小组在看南边的战场，那这样的话近点 Pyro 留给天路的对抗人员是不多的。天路正在打扫战场。是的，在追击 AZ 这里只有跑的份儿，然后另外一边 HQ 已经被 WCG 摸了屁股，已经是洗的差不多了。那这边 FTY 主动上山要求战。是的，女 IP 跟 GFY 也在一直狂打。X left 炸倒一个，577和567同时倒地。旺仔跟龙斯哥一直在往上顶，全是残兵。小组也想尽量的寻找得分机会了，他知道一个人做不了太多事情。FTY 这个边缘要拿大分，混入其中。是，已经五个淘汰了，只是这些残兵他不好清理，太多烟雾弹。啊，杨仔放弃了，确实是蓝圈阶段四呀。哎，小左跟着他屁股后面，听到了，啊，都在打药。现在二百也，你这个时候不打药，好像又有一点亏。哦，烧，哦，还是小左直接一枪头。是的，先右下角还没有打完 ，K
FTY 人不多。哦，已经要遭遇了，牛 happy 这边已经要跟 FTY 遭遇了。这波一旦打起来 ，FTY 的位置真的超级差。是的，许晨直接被放倒，直接被补掉。周平抱着这个反斜打 ，FTY 有点拿他没办法。是的，除了手雷以外，应该是没有什么特别好的破点能力了。I 七也想过来劝架，他想从后面包抄牛 happy， 但是自己的人是被高点的天马给打了。是的，小左现在也想过来得分，但是这个。这两条腿的走得太慢了，是蓝圈太痛，阻止了他得分的道路。是的 ，FTY 奋起反抗，回头反打一个周平岩。小左能不能找到一点偷分的机会？哎，他被发现了。他打药还取消啊？因为他有点犹豫，他到底是继续开枪呢，还是说是在打药再混一混？是蓝圈和 Monster。这里天路是摸到了 KRG 的这个山神庙。对。先去拿下一步据点吗？玉血量有点低、哦、漂亮，全部清扫干净，这样的话还能扶快扶人的骄阳。先冲打完了快扶摁一下玉。好，另外一边林硕天马一直就站在这个高点在输出、嗯、I7 的全是雷、哦、两颗雷想拿分，哎，有了，可以沾到一点点。好，这边看天路接下来的位置很容易被包夹。如果说没人注意、嗯、一波是有机会的。看一下车已经动了。是的，这边 I7 跟天马已经打起来，直接往下撞，四人一车，趁没人注意就这个 timing 滑过来到土路下车，对方刚捏雷，封烟 XLG 这波攻势非常的猛烈，是封烟散开，因为要扔雷了。天路现在有点站不起头了，是对方高打低啊。主要天马这个时候被 I7 吸引的不得了，就根本就是没有空去管他们这个进圈的队伍。是的，所以看天路处理这一波，这一拳打好的话是吃一个巨分。打一个，别哥被放倒。是的，哇，一个雷 A 中两人。降龙这颗雷伤害是打足了，顺爆萨萨能不能立功？炸弹了，还差一枪，再捏个雷，我感觉有了。玉玉倒了，悟空来了，悟空也不是来了，就是原点一直在抽。玉玉二倒 ，Aris 扎了个大电脑。是的，玉玉这个人头被风风给补了，匆匆倒地。啊，天霸终于腾出手来了，这样的话天路这波处理的还稍微慢了一点。响路被灭了。是的，萨萨不好扶，只剩下骄阳。看到了，李波航，刚才旁边的烟刚好消失了。这没办法了。毛的操作空间，林树拿下六个淘汰。哇，林树今天在第一局比赛里面独享五杀呀。其实要这个方向是往圈中心走的，他绕一圈吧。嗯，圈中心没得好待啊。啊，果然是绕一圈，绕了，果然是绕一圈。倒一个，再找第二个人的位置，很好找，找就在旁边。OK 啊，没有问题，拿下了这个大反斜都是我们 的，左右可以完全拉开。但是真的左右拉开的话，就要同时接两队。悟空离他们好像有点很紧凑的。九 K 这波过点，嘴吉阳拿下。想补。哎呦，这里不能漏枪太久。OK， 没问题。是的，等队友来跟伤害。人头被 K 掉了，但这个时候鸡是比较重要的啊。是的，人头就先暂且不提啊。这里一两标成功。米特不会要接两个人吧？打一个，再来一个，这来的太脱节了。哎，但是对方因为想补人，白龙马是能够成功的拿下这个位置。豆子要去补位。二六这波补人这个行为是稍微的莽撞了啊！是的，白龙马继续给雷，豆子枪先被夹击，但是自己队友这里又补上枪，帮忙解决了蓝白之间的白龙马。随机要打中一枪，是的。八五七好像暂时没有这个感觉。八五七听到了，他箭头已经转过来了，然后另外一边豆子在跟弗莱影一打一，来不及了，兄弟。天霸要吃鸡了 ，DSS 的李白这个时候都不知道帮哪头。是啊，他左右都想帮，但是都帮不上。因为他是在一个低点。对。那这样的话，悟空先被淘汰的话，天霸现在四人围剿一个在烟雾弹中的李白。是的。李白是刚换了三级套，打一个催七幺，但是现在面前还有三个人，屁股后面有人。哦，李白其实还挺顶的。是的，李白是靠这个空投箱是在